今天我们来画一个超简单的云朵风景画。首先画出云朵的简笔画，然后沿着云朵边缘涂天空，也就是背景的调子。接着我们用纸巾把颜色揉匀，顺便蹭一蹭云朵的边缘。之后用印象皮在云朵的边缘擦一些小亮点，然后拿笔加重云朵下方的阴影，也就是它明暗的地方，然后用纸巾蹭一蹭它的这个暗部，然后用橡皮擦出一点细细的流云，在左上角擦出光芒，然后我们这个风景画就完成啦。